土木工程未成终章，水利电气永不落幕。网友拉萨飞北京，30个公务舱全满，29个正装，就他一个闲散人员。才纳闷今天餐食饮料怎么都升级了，点开评论才知道，今天中国亚江集团成立，车厢里遇到的一般都是正处级以上。亚江集团作为第99家央企横空出世，都知道三峡大坝耗费12年，投资3000亿才建成，而雅鲁藏布江水电站总投资约1.2万亿元，相当于3个三峡大坝，10座港珠澳大桥，研发电量3000亿度，可以说是本世纪最大的工程了。中国亚江集团就是为了这个水电站专门建立的央企。此刻黄万里教授觉得基金派太保守的含金量还在上升。好了，我打算去那卖盒饭了。